好啊，哎，就是这意思。怎么好呢？于老师唱个歌吧。我这大耳，哎，一点都不愣。这还不愣呢？您听明白了吗？让他唱一歌。于老师最近太愣咳嗽了，咳嗽啊，太愣了。点什么的都有。什么？一块臀部啊？臀部啊，啊，红布，红臀部啊，红臀部。后来一直就每场都要唱歌，今天实在是嗓子就一直在感冒，一直在咳嗽，你们也看出来这不给您送666了？对，那不管用啊。你翻过来看行吗？哦，这个这些日子演出也多啊，演出多。然后于老师就在王府井脱完衣裳之后啊，着凉了，这是哪儿有王？其实高老师唱的也不错。我这嗓高老师唱，谢谢朋友们，我给您唱，哎，高老师听什么吧？这样您来，哎，刚才您后台唱的什么来着？那不瞎练吗？唱了一句，啊，唱了一个那叫什么现代京剧啊，要学那泰山顶上一轻松。沙家浜。高老师那嗓子响彻云霄。哎，我唱着玩儿，哎，我给您帮个忙吧。什么忙啊？我唱前半句，您就接最后一轻松，哦，咱俩一块儿，让大伙儿听听你唱的有多高，没问题，好啊就这么办了。我都没听过。您高点起啊，特别高啊！您给要评价要学那儿，客气要要，等会儿，你看怎么了？你来到重庆，你不卖力气是不是？你高点调门啊！直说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在男性持久力、勃起硬度等方面不满意，现在就加郭老师微信358-163-379，让郭老师帮助你持久坚挺，延时20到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增强夫妻性生活，28天彻底告别快男软男，做回自信的自己。记住微信358-163-379。我就问，跟你有关系吗？跟我没关系啊不，。你要不唱你唱来。我上不去。对呀，是他唱前的，我接后的，这里头没您。我提醒你。既然来到重庆，各位亲爱的朋友这么热情，我让你啊，小刀拉屁股，怎么讲？开开眼儿，来，我遇不上好人了。听玩意儿吧。随便来吧。下刀的时候留神情侣裤衩儿。哎，好嘛，对。没有。要哎，再高点儿，要再高一点儿，要再高一点。要，你吃了砂纸似的，来不了了，你才吃头发呢，你啊，高点，尽你所能吧。差不多得了。要，要哎，行，凑合。学呢，哎，泰山顶上。这洗牌来了。一轻松，注意啊！哎，一轻松。行，谢谢。谁跟你握手了？要脸不要脸的，还握手呢？你先伸的手啊！我先伸手，别唱了，别这鞠躬乱七八糟，那么这怎么样？唱多好啊！听见什么了就多好啊！这讽刺啊！我净听这你大便干燥是怎么着？你看这怎么了？您这路语言呢，让人没法接受。我唱废话挺好，，我没听见什么唱挺好啊？这人你说咱白唱了，他没听见啊？他说他没听见，什么？他没听见，大点声！你看耳朵都震聋了。哎呀，真高啊，真高！哎，你们这都真的假的呀？你我们再来一个吧，好不好？哎，太棒了！穿林海，跨雪原，气冲霄汉，这回认真听。穿哎，保持。林海，你看，这意境。气声唱吧。我这一捂就完了。哦，好，霄汉，仔细听啊。小汉呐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各位都是内行，京剧发源地。哪儿就京剧发源地？京剧跟小面的发源地，没错。这都去过京剧发源地，都是内行。哎认可了得认可我的演出。行吧，行，怎么样？您给点评点评。你还非让我给点评啊？你看我挺尊重您的。得，谢谢您吧。您这个艺术，反正网上有2个字词汇形容您的艺术啊，怎么形容？就是蛋疼。
你这路人呐，这个没有什么文化。哎，下刀是拉歪的。哎，对。